大家好，我是国际狮子会18-19年度的教育长张礼章。在这里呢，我们想要跟各位推荐一位非常有名的一个黄学子医师。他本身是从台湾出生，然后现在住在加拿大。那他呢也是一位非常有名的中西医整合医师也是自然医学的医师。那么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来讲这个课呢？就是打鼾的问题。因为最近呢，就在上个月我们一位师友突然因为打鼾的这个疾病就死掉了。那这个原因呢，到底是怎么样？很多人都在揣测，都在怀疑，到底为什么一个小小的打鼾就会造成生命的去世？我们一直觉得很纳闷。那今天刚好我们请到黄医师，他从加拿大刚好回国，我们就请他来跟大家来做一个讲解。打鼾到底是怎么样一个疾病？那么这个打鼾到底怎么样可以把它防治或者治疗？我想对于现代人来讲，多多少少都有打鼾的一个问题了我们今天借这个机会，让所有的师友以及非师友呢，都能够透过我们教育就狮子大学这个平台呢，能够让大家分享到健康以及养生的知识，进步能够让你能够在身体方面能够从身心灵的角度产生更健康的一个境界，然后来服务更多的民众。这是我们狮子会 We Serve 的精神。那 We Serve 之前，我们要 We Health， 要先健康。所以这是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专家达人的一个演说呢，让我们更明确的知道到底这个打鼾是怎么样的一个疾病，然后到底怎么样防治。那非常感谢黄医师在百忙之中来到我们这个平台来让大家能够更深入的了解。非常感谢我们黄医师那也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希望狮子大学这个教育平台呢，是一个终身学习的平台，能够让大家能够在这里不仅是在健康、在知识、在科技各方面都能够有所学习、有所成长。那么我们这样的话，在面对21世纪巨变的时代里面，我们才能够产生各种能量来有所应变这是我们狮子会一直在强调，我们狮子会100年了，那么下一个100年怎么走？我们希望各位师友能够更健康，然后我们也带动所有社会的健康，来带动社会的更多的正能量进来，更多的服务别人。所以 We serve, we need in time， 这是我们的目标，让我们一起来努力，一起来向这个目标前进。谢谢大家，也谢谢黄医师，谢谢。